小鹏汇添完成超5亿美元融资 ，IDG 五元资本及小鹏汽车领投。小鹏汽车生态企业小鹏汇添今日宣布完成超过5亿美元 A 轮融资，投前估值超10亿美元。此轮融资由 IDG 资本、五元资本及小鹏汽车领投，红杉中国、中鼎资本、GGBG 元资本、高瓴创投以及云峰基金等知名机构跟投。我们已经看到信息的变革、能源的变化和工业的落地，这三大核心驱动正在智能出行领域全面融合。我们将加紧拥抱这一时代机遇，探索更高效、更安全并符合碳中和的全新出行和生活方式。融资完成后，小鹏汇添将进一步加大对飞行汽车的研发制造、高端人才储备与适航矩阵投入，下一代飞行汽车将真正实现飞行器与汽车的耦合，既能在陆地上跑，也能在空中飞，并有望在2024年正式跟公众见面。